朋友大家好，这是一个非常实用的一个水手级的打法，通常也会被大家用来应急逃生、紧急救命的节点。首先双绳饵向下翻转一下，两侧绳饵给它吊个左右交叉，大家请看，交叉过来的节点之后，两侧形成的绳饵呢同时向后方翻转，提拉住下方绳环，用手指勾住，这方同样翻转一下，向下方提拉住下方绳环，两侧同时受力，向外侧拉出一个绳饵，下方主绳受力，上方快速形成这样的一个节点。应急逃生、紧急救命下降节，双腿放入中间，双手拽入上面主绳，可以起到下降的效果。整理一下，大家请看，大家请看，整理完节点，双套无绳头，用力拉拽，越拉越紧，非常的实用，实用性的水手级的打法。